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帅哥。自从 AG 超会被广州 TTG 打入败者组后，当天在赛场上表现不好的队员，包括 Erbog 教练，赛后都被粉丝们喷惨了。因为 AG 给粉丝们的希望太大了，结果到了季后赛又出现老毛病，队员频频失误掉点，输掉比赛。而昨天滔博将 DYG 打败，下一场13号，也就是明天就与 AG 超会相遇。两支单队之前交手两次 ，AG 全胜，不过赢的也是极为艰难。虽然滔博也是一支强队，但对于 AG 来说，有两大好消息，基本可以稳住胜局。其一，前些日子英雄沈梦溪因出现了 bug， 只要打野自己就会出现在地图上，可这一 bug 在6月8号已经完全修复。为什么说这是好消息呢？有人会说滔博也可以选啊，但要知道 AG 骁勇在常规赛使用最多的就是沈梦溪，并且胜率高达 75%， 是全联盟胜率最高的使用者，所以沈梦溪修复就意味着 AG 又多了一套胜率高的体系。其二，昨天滔博与 DYG 打到第7局巅峰对决，滔博已经提前爆出了自己的最强阵容，如果 AG 与滔博打到巅峰对决，AG 可以对滔博的巅峰阵容稍作针对，哪怕一点作用也是占优势的，再加上 AG 也不是弱队，打败滔博进四强还是很稳的。最后希望小帅哥不是毒奶， AG 加油，总决赛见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小伙伴们更看好哪支战队呢？